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好了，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认识一下我们强大的情感疗愈团队。大家好，我是吕阳。微小的改变可以撬动一生的幸福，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生活有技巧，爱情有科学。我是作家陆琪。大家好，我是莎娜。让我们去爱里大胆追寻体验，去迎接铠甲，终将成为更好的自己。大家好，我是于继静。爱是一个动词，不是索取，而是给予。大家好，我是曲伟。婚姻是柴米油盐的协作，更是信任与尊重的共生。好的，再一次欢迎我们强大的情感疗愈团队成员啊！接下来呢，我们用掌声欢迎今天来到节目组求助的2组嘉宾登场，欢迎他们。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陈先生，45岁，来自四川；销售唐女士，40岁，来自四川，服装店老板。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们来节目的目的是什么？这是我的第2段婚姻，我们去年10月份拿的证，但是我现在特别的后悔，因为我觉得这个婚结得特别的窝囊。他特别的霸道，习惯性的蛮不讲理，他提的要求我都满足了，结果还说我一生的不是。你对对方有什么不满？他有2副面孔，他老在背后给我捅刀子，他像一个巨婴一样，什么事都找父母，他格局特别小，不男人。他觉得所有人都在宠着他，都在围着他转，我觉得他就是养尊处优惯了。哦，明白了你们2个人的关系，然后呢，也知道了你们现在的一些问题。女生是后悔嫁了是吗？是的，就是现在特别后悔了，因为我们俩是2023年认识，因为他的妈妈是我的小学老师嘛，然后我们是通过他妈妈介绍的，去年10月份拿了结婚证，但他婚前和婚后的变化就太大了，就是我们刚恋爱的时候嘛，你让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他也对你挺好的，就我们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没多久嘛，因为我妈检查出来乳腺癌，然后在医院里面照顾我妈，他也是忙上忙下。跟我一起陪父，有一天他拿着一个暖水瓶，拿着一个泡脚盆到医院里面来，然后他就说咱妈的病快好了，你也泡泡脚，舒缓舒缓，你也别累倒了，就特别让人感到欣慰。而我就想着他又要照顾我，又要照顾我妈，还能想到这些小事情，就觉得所以你嫁给了他是不是？我就觉得爱情来了。哦，就是在这个特殊的时间点，他做了一些特定的举动，然后你就觉得这个男人值得依靠。对，第2次婚姻就嫁给了他。对，因为我离婚了10几年，我都没想过再婚。你们2个人接触谈恋爱多长时间就走进婚姻了？就1年时间。那婚后呢？结果我们办完结婚证嘛，然后有一天他去洗澡了，他有一个短信过来了，我就想看一下，结果他里面有一个恋爱加油群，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他父母亲友教他怎么照顾我，教他怎么照顾我爸妈。哦，原来他的这些行为是背后有高人在指点，而且是组团指点啊，特别假，你就觉得特别假，特别难受，你知道吧？心里就觉得，哎，我好像被骗了。怎么就骗你了？本来我又没有什么恋爱的经验，我家里面着急，他们也希望我能跟他真正的好下去，大家能够更好的相处，出谋划策了给你，对吧？对，才给我出一些点子嘛。这个其实他们的出发点都是为了我们好。哎，如果这个恋爱群都是他的兄弟，你觉得行吗？兄弟可能还好一点吧。为什么兄弟好一点，但是亲戚朋友就不行？我就接受不了，就是说我们俩之间的事情，你什么都要事无巨细的给家长讲。你是不是接受不了？本来他不会这些事儿，却被智囊团推成了好像很会这些事儿。对，而真正打动你的是这些。对对对。没有，我对咱妈那个就是进医院之后啊，就是忙前忙后都是出自真心的，都是我心甘情愿去这么做的。我觉得真心的就应该顺其自然的，不是让别人去教你怎么做，是吧？婚后对你妈咋样啊？婚后吧，就有一天我妈家的那个门锁坏了嘛，给我打电话说让她去修一下嘛，她不去。本来我当时就在工作，我说我
不擅长修锁，然后我就跟我妈说，我们就是网上找个修理工来修。就是婚前婚后就这个事情有一些给女生的一些震撼哈，就觉得有点接受不了这个。但是不管怎么着，这婚是结了，结婚的整个过程顺利吗？顺利。怎么了？彩礼钱嘛，因为我是二婚嘛，然后他是头婚嘛，但我妈说了还是要过一个礼，就是只过3万8，就很少了。他们家也同意了，结婚证也拿了，就是快办酒席了，他们家没反应，只字不提，他也不说话。我问他，他说的我能不能分期给？当时情况是这个样子的，我们这个家庭本来就是一个普通的家庭，就是忙到婚前婚后，我们预算了可能要花10几万。这个彩礼我们答应了给了，肯定是要给的。现在给了没？最后我们也按照要求，对不对？呀，那如期给了你，给了，你还是不满意，婚礼也是给了，是我强迫他给的。我就说了，是不是我觉得我二婚我不配？我就说，如果你们家里觉得我不合适啊，那咱们就拿离婚证就算了，就没必要在一起。然后他们家才给的，而且他挣的钱全部都放在他父母家里的。我放在我父母那里，就是他父母给他存着的，他就这一点钱他都没有自主权，他就像一个巨婴一样。怎么就巨婴来了？因为我之前嘛吃个亏，就是朋友啊借钱没有还，我对钱方面没有什么概念，所以我父母觉得很担心我这么大年龄了也没有什么积蓄的话，以后还怎么讨老婆，怎么就是养家糊口，所以他把那个钱拿过去托管了。结婚之后的话，钱目前还是我父母在管，但是我没有上交了。就是以前的钱他父母在管，就是现在他挣的工资他自己拿着。所以现在你是明确提出说，以前你的钱也得拿回来。你说嘛，结婚嘛，他自己又没有什么积蓄，你肯定父母会给彩礼钱啊，他就连这个支配权都没有，就什么事情事无巨细的都要向父母要钱，不管做个什么都是一样的。我有这个支配权，我只是说婚姻是2家人的事情，大家共同来参与，这个是这样想的。一般还会有什么3金啊什么之类的，对，有3金也闹矛盾了。就是我们去买3金嘛，然后我就去了我就在那里试了以后，我问他行不行，他说可以，好看，然后我就买了嘛，我用我自己的钱买的。当时你只是让我看一下可不可以，没有说马上买，你看好了马上就买，我当时是懵的，至少要货比3家好不好？就是看一下哪一家更合适一点。我当时就说了呀，我说你们家可以给我买这套，也可以不给我买这套，重新买，按你们的要求买也可以的。结果他过了2天，把他父母叫下来了，摆了一桌一起吃饭，然后他父母把钱转给我，我当时觉得好下脸啊。再问一个问题，就是你跟他在一起生活了有1年多了，对吧？是的。你觉得他抠吗？抠，就像年前我们去逛街嘛，买那个就是年货嘛，我说老公你给我买个巴西松子呗，因为我们结婚嘛，我没要求他买车买房，什么都没要求。我们现在住的婚房是我的房子，然后我就说让他给我买个巴西松子，他就拽着我走，还有我妈呢，他就拽着我走，他不给我买。这还少你别解释，这说明一个事实，现在他的钱放在他那儿没交给你。没交给我。那不对了呀，你是没有理财能力的。所以你把钱在结婚之前都给了父母，我也觉得可以理解。但现在你结婚了，你没有管钱能力啊，为什么不交给他呀？不是，我们说现在有这个计划，就是有个共同账户，比如说1个月他出5000，我出5000，他出8000，我出8000，我们共同来经营，共同来就是共同账户，来发展这个共同账户，弄一个共同账户。我现在我自己花我自己的钱，他都要讲我买衣服买什么的，他都要说我的。所以你没有直接回答我，你没有把所有的钱都给他。可以这么说吧。你买衣服花自己的钱，他说你什么呀？他就说我乱花钱了，又买衣服了。就你看你的衣服这么多了，你还买？然后他不光是说我，他还告状。他还给我父母说，给他父母说。你买衣服花的钱很多吗？就是以前吧，我生意还好的时候，1年买衣服吧，就大概20多万，甚至有时候会更多一点。现在生意不怎么好了嘛，就1年买个10几万。买衣服吗？买衣服，因为我本身自己也是做服装生意嘛，然后衣服嘛，我就追求的是可能
质量。所以你这样他肯定接受不了啊！我都已经改了很多了，现在买个东西都货比三家了，买个东西我还选过去选过来，我还征求他的意见。你不应该有意见，你应该帮他去卖他现在一些闲置，你还能挣钱呢。对，他就说帮我放在闲鱼网上卖，结果他没卖。不好卖，现在你还能挣钱。然后这事儿他还会打小报告是吗？对，他是把你们俩之间什么事儿都会经常跟父母说吗？基本上事无巨细，今天吃个什么菜，他都恨不得给他妈妈讲。让我就是本来是老师嘛，我就很尊敬，从小我也就特别尊敬他。然后他就打这些小报告，搞得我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去面对了。我说你又不提，我有什么办法？你还把你妈当他的老师呢是吗？让你妈妈去管他。对他老是这样说。但是我说不过你，我也吵不过你，家里又凶对我。你怎么觉得他在家里对你凶啊？他经常说我就是各种各样的缺点，什么眼睛，你叫我汉妇了，眼睛不好，耳朵聋了，什么智商为0啊那些。在和他结婚之前，你谈过恋爱，有过爱情经历吗？有过，有还是有。怎么散的呢？就是有时候我也比较任性，就是受不了什么气，然后又不太愿意去调整啊，去改变嘛，然后就是还是觉得可能还是不太成熟。哎，不都说四川男人是趴耳朵吗？对啊，他爸爸也会这样跟他讲，就说四川男人都这样，你就不要说了，就是都是趴耳朵。然后他说，你看家里都是媳妇儿管钱，然后就是男生会做饭会洗衣。他不会，他什么都不会。你做饭是我们俩结婚以后，然后因为我妈化疗嘛，就特别难受，然后有时候我去照顾她生病了嘛，然后他就去学着做饭。那刚开始的时候，饭菜都是煮服了。我再问一下先生啊，你跟他结婚之后有打算要孩子吗？还是有这个计划的哦，但是反正要根据身体情况嘛，对吧？这个问题女生怎么想呢？有就要嘛，不抗拒。那这个事儿上没啥矛盾，就是觉得有也要嘛。啊，所以我听着好像没有太多的那个。哎，你们今儿来主要想让我们怎么帮你们？之前就是我自己的钱嘛，我自己的钱，我想做点生意，他都不让我做。我朋友不是做那个串香嘛，我就想加盟他们那个店，他们生意很好，一天晚上翻很多台。他就说你做这服装做得好好的，你干嘛要去做那个？我就觉得现在服装不好做了，我就想选一个其他的东西来做一下。哎，我问一下，是你不想让他做，还是妈妈不想让他做？是我不太愿意让他做，因为他本来就擅长于这些服装啊，就做了10多年了，然后又要朋友跟他说一下这个生意好那个生意好，他就要跨行做餐饮。好，那我再问一句，妈妈对这件事情有意见吗？他爸妈其实都说还可以，就是说他想做就去做嘛，但是他不让我做。也就是说，不是什么事情，不是什么事情妈妈都参与的，对不对？对他，这是代表他个人意见。他认为这个事情又没花他的钱，反正没关系。所以其实你俩今天来想解决啥问题呢？就是我希望他以后做事情。不要就是因为这些，就是像比如说彩礼啊、3金这些事情，你答应过我的事情，彩礼不已经过去了？就像这种大事嘛，拿了，就是不要敷衍，就不要将就。可能他的性格就是这样，他就是犹犹豫豫、来来回回的。然后我希望他以后大气一点，有格局一点。那大气格局你别找他呀，你找他干嘛？你说这话就他刚开始不是这样子的，刚开始你都是带滤镜的，你根本不知道他刚开始啥样。男士，你今天来，你有啥诉求？我觉得他就是对朋友那些都很和善，然后对家人也还可以，但是对我就是呼来唤去的，然后一点都没有好脸色。我怎么呼来唤去了？就是说话都没有。我没给你洗衣服，没给你做饭啊。都没有，你看吧，就没有空间，是吧？然后呢，第二个就是他有时候很任性。我给你洗个衣服，让你换个衣服，你都要说我。他是从小娇生惯养的，因为他家里面就他独女，从小就是富养的，然后就是说猪肉、什么鸡鸭鹅都不吃，基本上从小就是吃海鲜啊，吃这些鱼类长大的。不是，那你要他改啥呀？我就觉得他不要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就是稍微考虑一下具体的情况。我就是为了你，我以前的生活条件是这样子，细水长流不好吗？那我找了你以后，我还要降低我的生活标准吧？我怎么觉得你的这个婚结的好像是招生啊，让他到和你的婚姻关系里来改错。正巧你妈妈还是他的老师。当时我觉得他也挺好的，就是也哪儿好？就是也很温柔，也很漂亮。你后悔了吗？结这个婚？
我是赚了，我是挺值的。哎，你终于说了一句明白话，就是我一直想不通啊，到底你纠结在哪儿？真的赚了。他看不惯他从小娇生惯养，是吗？就是有时候我的性格会很慢，他会很急，就是比如说买东西或者是吃东西啊，买瓜子啊，买衣服那些，他都会看了就喜欢就买了。你小的时候买东西，你妈妈会给你标条件吗？有时候会什么？你达到什么程度，你才能去买那个东西？对，小的时候是这样，就你想要获得什么，是妈妈那边是有标准的。是，会吧？这是你的教育模式。是你这边是你想要什么，爸爸妈妈就会给你。对，跟爸爸要5块钱零花钱，他会给我10块钱零花钱，这样。今天让你离婚，离吗？不离啊。如果他还是这样子，我就会离。他还是会这样的。来吧，我们来先问一问今天同样来求助的小杨和小庄，你俩从你们特别年轻的恋爱的角度，你对他们俩的故事有什么想法吗？其实就是他们谈到结婚的这些问题，我可能没有办法回答吧。但是他前面的时候，就是这个女嘉宾说，就是最开始这个他们谈恋爱的时候，他就是发现这个男嘉宾的背后有一些智囊团，就在背后就是在帮助这个男嘉宾如何去追求这个女嘉宾。这一点我觉得其实我挺不理解的。我觉得2个相爱的人他是靠心走到一起的，就是不是靠方法的，是吧？对，我就需要2颗心。你如果真的喜欢互相2个人，他2颗心就能走到一起啊。还有后面就是说那个彩礼的问题。因为这个女嘉宾可能2婚过吧，她家里人其实也不需要说多么重要的一些那个价钱嘛，就是看一个男嘉宾的一个心意嘛，结果就是3万8吧，我记得就是说要分期给，我也挺不理解的。我觉得女生要的其实并不多吧，然后我觉得其实也就是要一个男生的态度，你在遇到一些事情的时候大大方方的表现就行了。来，我们接下来听听老师们有什么样好的建议啊。我觉得男生你真的遇到了一个你特别向往的，可以把人生活成这个样子的女孩，就是活得那么自由，那么洒脱，那么高的配得感。他那个乱花钱的这件事儿哈，是因为他有能力很好的爱自己，他也非常清楚知道自己想要什么生活。而你把你自己人生的那个主动权、支配权，看起来好像保护自己保护得很好，我被朋友骗过，所以我得让我爸我妈继续保护我。是你不敢去对你的人生行使支配权，因为你不知道试错的代价是什么。所以你说人可以不成长吗？可以，但是不成长一定比成长付出的代价更高。但是我倒说句实话，我觉得啊，你有这样一个家庭成员的智囊团给他出谋划策，首先你跨过了一道特别高的门槛，就是家庭成员接不接受你。所有的人都接受你，所有的人都给他出谋划策，恨不得他赶紧把你拿下来。对，是这样。所以对于你来说，这个家庭是敞开大门去接纳你的。你看他现在做的这个样子，是因为他在这个家庭里，其实他一直被当成孩子一样养到45岁。对，所以他是需要长大的。真实的这段感情啊，不是说你要不要改正你自己，是要你靠近成你喜欢的那个样子，越来越清楚的知道你要什么。现需要做一件事儿，别告状，因为你们2个人的事儿只能2个人解决。如果家长们的手一旦伸到你的婚姻里的话，你会发现以后你的日子过得完全不是你想要的样子。姑娘，真正要讲骄纵，你比他骄纵的多。我们不说什么吃的、喝的、买的，这都花你自己钱都无所谓啊。但问题在于，就是你在看待问题的时候，你是没有感恩之心的，他是有感恩之心的，这2者之间是不一样的。在这个舞台上，你当着所有观众面，当着我们的面，当着外人的面，你是没有夸过他的。所以姑娘，你要离婚，要第2次离婚是 OK 的。但是我告诉你，在这一次婚姻当中，如果你要离婚，至少站在我的立场上看，不完全是他的错，甚至于他的罪过不至于到离婚，是你对于所谓的这个婚姻的要求太高了，而且你对这个人的调查不够细致。因为我刚才就想说了，他45岁都没有结过婚，你应该明白这里面肯定有原因。对，他肯定是个妈宝。所以这个事情只能说明当时确实你也上头。你为什么上头？因为你当时正处于一个非常孤独、非常缺爱、非常无助的状态。但不管怎么样，我要跟你讲的就是这一点。不管怎么样，他陪你度过了你人生最无助的时候。不管背后是不是有人教他的，有人教他，他也是心甘情愿的来陪你，照顾了你妈。这一点事情你必须要感恩。
你说男生有没有问题？他肯定有问题。妈宝，对啊，这个性格磨叽，对啊，这个什么犹犹豫豫，什么推三阻四，什么不大气，什么抠都可以，都 OK， 都没有任何的问题。但你有没有发现，你们两个人在生活里面正好是一个互补的状态？他犹豫正好对你的急躁，他的节俭正好对你的奢侈，他的思前顾后正好对你的冲劲十足，你们两个人很合适，没有问题。你们不就是最正常的那种夫妻的模式吗？女的风风火火做生意，男的在后面是吧？炒饭、做饭、炒菜。至于男生够重就别搞了，好吧？爸妈那边的钱拿回来，该怎么理财怎么理财啊。然后呢，老婆如果是真的要做点生意，你就让她去做一点，我觉得问题也不大。但是我有一点我是支持你的。家庭生活要节俭，就算你管不了他的钱，意见该提还是要提。谢谢陆琪老师。要说你狠，要说你毒呢。所以大家如果有情感困惑的话，想找陆琪老师帮忙解决的话，大家可以现在打开微信去立刻搜索他的微信公众号，然后呢亮明你是爱情保卫战的忠实粉丝，因为呢陆琪老师会有新人礼包相送。陆琪老师有一个问题，就是他们俩就算比如说互补啊，有一个问题，你说一女人她要是真的打心眼里烦了这个男人，她还能过下去吗？她一开始压根儿并没有爱上他，只是因为当时孤独的灵魂正好有一个可以依靠的臂膀，我就依靠一下，然后我现在起来了，我再回头一看，我的天哪，这男的这么差劲，我不想依靠了。所以我在想的是，在你内心深处，你压根儿从来没有爱上过这个男人。但是就像刚才我们跟陆琪老师说的一样，你这么精明的一个女人，你难道不想一个男人45岁他不结婚是为什么吗？老师，我觉得你有偏见，对年龄这块。我错了，对不起。当时我也这样说了，然后我身边的朋友也说了，我自己也这样说的。我说45岁了没结婚，不是心理问题就是生理问题，还有性格有问题，3个可能。然后我也这样说，我也跟他说了，他说他没问题。那谁有个问题说自己有问题呀？啊，我说我是妈宝男，我告诉你，我这么多年没结婚是因为我是妈宝男，你还敢找我吗？他那时候不是这样子的，就说买东西。那不是因为演的吗？那不是因为背后有智囊团吗？所以现在真的日子摆到这儿了，你过不下去了，所有的问题全出来了，根本过不下去。再怎么使劲儿，我都觉得挺难的。因为一个女人一旦真的发现那不是爱情的时候，那个决绝和那个挑毛病和那个吹毛求疵和那个看你怎么看都烦的那个劲儿啊，真的坚持不了多长时间。到这程度了吗？我快了，现在还没到，但有这个苗头了。我没有啥其他的建议，我觉得就是大家真诚相待，喜欢就是喜欢，不喜欢我就认真的告诉你，然后就好合好散就行。那个两个人挺有特点的。男方呢是因为家里这个妈妈还是个老师啊，一直在当老师，所以他的性格里面这个传统父母的这个理念啊、中规中矩啊，都在他身上在着呢。即使说未来不听父母的话了，但是他的那个底层逻辑就在那儿了。所以从某种角度讲的话，他其实代表着一部分男性和传统这个理念在那儿。目前我真没有看到他有这个非常大是大非的这个不能过的那个东西在里面。只要把父母那块稍稍的一点点的给他减少，那我觉得他至少还 OK 的。他的问题就在于他的确很难进入婚姻，但是一旦进入婚姻，他不会轻易的去放弃这个婚姻。而你恰恰相反，你想进入婚姻很容易，但是对你而言的话，你不适合结婚。今天我就说点条条框框的东西，以我个人的感觉，其实你的问题更大，你不适合和别人深度的相处。但是既然结了，你要对得起你这次感动，因为上天也是送给你的礼物，说明你本层里面是需要有人理解你的。另外一个，它并不代表着他自己，它可能代表这个世俗当中的一个生活的习惯。其实刚才有很多的消费习惯，我们也想说一说，到一定年龄了，适当再攒钱，不知道什么时候哪天就钱没了，所以他有些给你踩点刹车是应该的。所以你慢慢琢磨这个事儿，好好的反省，在这段感情当中，我如何做得更好。如果实在不行了，再放弃也来得及，而不是说我今天不高兴了，
我今天把这东西就斩掉了。因为你不高兴的问题，我认为不仅仅是婚姻的问题，是你这个性格的问题。在未来很多的事情上，你仍然还可能会触碰你的那个棱角，你仍然有难受的地方，这个你自己最清楚的。男方提醒一句，回去亲自跟妈妈讲，这个婚姻是我自己的婚姻，今后很多事情很多情况不需要过多的干预，这个由你亲自来办，我觉得就可以了。你们再试试吧。那其实很显然，他不是你想要的那种人，所以你在发现真相的时候，你是一种被欺骗的感受。你本来想找一个成熟的专家，结果是一个无知的小白，因为他背后有一个团队在帮他，他不是你想要的那种人。只是在当时那个情景，因为他对你的母亲或者对你在那种状态下别人教了一些技巧感动了你，感动，但你没有爱上他。其实你这就造成他就老是要求我这样，让我降低我自己的生活标准。我可能会改，但是我不可能在那么短的时间内让我重新生活一遍，让我把我所有的这些都改了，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是这样子生活的。是这样，什么是真正好的婚姻啊？是在婚姻当中，我愿意为你改变我自己，听懂没有？所以你跟他没有这个动力，我觉得你跟他分开吧，因为你不开心。他的确身上没有大是大非的缺点，说这个背叛你了，然后立马就离开，没有，这才是难受之处。就是他好像没有那么大的罪过，但你就是不开心，所以你应该跟他分开的，为了自己的幸福。也是为他的幸福，因为你也没有什么大是大非的错误，但是他就觉得不开心。那为什么要将就呢？你离开之后，其实你可以过自己日子，只要你开心。但如果你要有一段情感，也许它是不期而遇的，你真正愿意为这个人放弃一些东西，放弃一些你的坚持，那这个人就是对的人。他可能是在错误的时间做了一个正确的事儿，就对你好，然后感动了你。只能一阵子，不可能一辈子。就我有一点不太理解，就为什么你总以为别人在跟你唠叨，你就必须得改呢？唠叨和改是两回事儿。你可以坚持自己，但是不妨碍身边有一个人劝你，对不对？但他烦呢，不是这么烦，不很正常吗？你亲密关系里面身边不是经常得有人劝自己吗？我身边就全是劝我的人，特别好，你知道吗？那你得烦成啥样啊？我无所谓，我又不改。如果你真的不烦的话，这个人会很烦，跟你说没有反馈啊。不烦啊，这我有反馈啊，我谢谢他呀。你这更气人！我谢谢你，我知道了，但我坚决不改。你我知道吗？我谢谢你啊，但我不会改。所以你看，他们回去融合嘛，他们磨不到一起去啊。对，是。老师说完了，你这个有收获吗？内心有没有一些就是更坚定的想法？你不用现在说，你不用说给我们听，就是我只是想给你一些提示，对，沉淀一下，沉淀一下。待会儿坐那儿听小年轻的故事的时候，想一想，好不好？好，来，我们跟第二组嘉宾交换一下位置。本期第二对情感嘉宾小杨，21岁，来自浙江，学生；小庄，21岁，来自黑龙江，公务管理实习生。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觉得你们般配吗？我身高195，他185，我们俩特别有夫妻相，而且我们都是单亲家庭的孩子，我觉得我们俩是绝配。不般配，我的工作比较特殊，特别严肃，而且我们俩这恋爱谈的一点没有激情，这还是我初恋，我觉得跟他谈的越来越没有意思。你们的感情现在遇到什么问题？他特别身在福中不知福，我怎么对他好都是错的，而且他的脾气变得越来越大。他的性格跟小媳妇一样，而且他的志向竟然就是想当我的贤内助，而且吃素吃的特别夸张，这恋爱谈的我特别憋屈。这个你现在在
公募管理做实习生，你主要负责的工作是什么呢？因为我现在的工作单位它是属于国企下面的一个分支类，我们现在主要就是做一些以前公益性公募的一些数据的一些整合，而且有的家属可能会过来休募啊或者什么的，以及说要定募，我们主要是做这些内容的。所以你觉得在这个工作环境下，是不是有的时候会有一些压力或者情绪？对，因为我们这个地方就本身就是一个很严肃的一个工作场所，有很多家属来的话，可能休募什么的，也会就是睹墓思人什么的嘛，就会也会情绪很低落。有的时候我也会主持安葬的仪式。长时间接触这样的事情，你觉得对你的情绪有一些影响吗？因为就是整个人的神经就一直紧绷着嘛，上班就是特别特别严肃，但是情绪总体来说的话，我觉得我是一个大心脏。因为我当时既然选择了这个专业，其实我就是觉得我自己是胆子比较大的人，我完全就是可以在工作中的情绪，我不会说脱离就是到下班之后的。因为你在刚才的采访当中说的，觉得这个恋爱谈的越来越没意思。对，所以呀，我在想，你们两个人谈恋爱的时候，就是你到底需要这个男生给你什么样的一些感觉？来吧，先说说你们两个人怎么认识的，然后咱们讲讲你们俩之间的矛盾啊。我俩最开始认识的时候，是我大学的时候去酒吧玩嘛，当时他就是我们是朋友互相介绍的，当两个人一看，就有朋友起哄说，哎，这俩人挺有夫妻相的，然后我们两个彼此第一眼看的都觉得挺合适的，而且后面慢慢了解，我俩都是单亲家庭嘛。而且他当时对我的工作也没有戴有色眼镜看我嘛，我就觉得他这个人还是挺可靠的。后来他追我，我们两个聊了1-2个月之后就正式在一起了。后面我要开始实习了嘛，实习工作的时候就是在合肥市区，他现在也是在备考专升本的一个状态。我们两个就当时一合计说那个合租一个房子吧，就在我工作附近。结果合租之后发现他这个人志向特别浅，就有句话说嘛，好男人志在四方，但是他就是每天在家习也不学，就天天想在窝着家里面给我做饭。做家务，就是做家务做到什么地步，我就说我们男女分工嘛，他做饭我洗碗，他擦地，然后我扫地什么的，他就不同意。有的时候我干了点啥了，他就觉得说我不配干这个事儿，我不该干这个事儿。是不配呀，还是不舍得你干呢？他当时就是跟我说你不配做这个事儿啊。我觉得一方面是舍不得让他做，另一方面可能就是如果他不会做这些家务，以后可能再找别的男朋友，他也不会干这些事。哦，你有自己的小算盘。好，我把他惯坏了，宠坏了，让他除了我，他接受不了别人。你这个有点演偶像剧啊，你们这个。而且他当时就是每天都想做饭，他一戴上围裙，眼睛跟放光似的。但是我一让他学习，他就是不想学，学不进去，就在那坐立难安的似的，就一直放飘。做饭做的好吃吗？挺好吃的，确实做的挺好吃的。确实做的挺好吃。家务做的好吗？其实我说实话，男人嘛，做家务确实感觉没有女孩细心一点，但他做饭确实挺好吃的。哦。他主要是什么？他当时就是要学习备考专升本嘛，我就真的有点恨铁不成钢。我跟他说过，他也是不听，他一学习就不想学，而且他老就是非要说那4个字，让我给他提供情绪价值。因为我上班第1个月发工资的时候，我其实特别开心嘛，因为我第1次上班嘛，我就跟他说，我说今天晚上下班你不用做饭了，我们两个出去吃点好吃的啥的。结果一回到家，他又是把饭做好了，就在那等着我呢。我就说那你都做好饭了，那我们再点个外卖吧，就丰富一下嘛。我说挺久没有吃炸鸡了，我挺想吃的。结果他一听我说这句话，就开始又说他做饭这么辛苦，我不给他情绪价值了，而且他就开始哭了，也不跟我说话。我每天在家做饭那么辛苦，你回家了还不吃我做的饭，你还要点外卖，我觉得你很不尊重我。关键你做的他也不要啊，他要的你也不给呀。他要吃什么不仅是你委屈，他也委屈啊。而且我们两个就最主要的问题就是吵架吵不起来。他每次一有点什么事，他就跟个小媳妇似的，他就跟我冷战，他就开始哭，把自己锁在屋子里面。我跟他说什么我都说不进去，而且他就是特别爱吃醋。怎么了？我公司比较偏嘛，我每天都正常骑电动车去上班，结果有一次骑的挺不小心的，然后摔了，当时腿缝了4-5针，挺严重的。然后下班的时候呢，我就搭那个同事的便车，结果他听说了是一个男同事送了我回家，他就当时就不乐意了，他就转头就是说第2天他要接送我去下班。我当时我就可不理解了，我是你男朋友，你不麻烦我，去麻烦别人。我就觉得他是吃醋了，他还就说没有，他就是说想送我吃，他说怕我害怕。然后结果有一天我就突然要加班，因为我正常就是准点5点下班嘛，我就给他发消息说了，我说那个今天晚上我有点急事，我说我要加班，你不用来接我了，一会儿我打车回去就行了。结果他又来了，当时是有一个家属说要来我们这儿休沐，人家领导都没走了，我作为一个实习生，我也不好意思走啊，我手机就在这一直响，人家家属什么领导都在那看着我，我也就想知道你什么时候下班，而且一个人我也害怕呀，在你的墓地。这个时候说让他害怕了，他刚开始从来都没有跟我说过这种事儿，他刚开始跟我说的是说怕我害怕，现在他又说他害怕了。而且你说我工作那块其实挺严肃的吧，他一个劲儿跟我在那秀恩爱，这根本就不是秀恩爱的地方啊。还有什么会吃醋？
有很多事儿，比如说那个我挺喜欢打篮球的，而且我俩刚认识的时候不也是在酒吧吗？他其实不是很喜欢一个社交的人，他也不喜欢我去这种地方，就什么酒吧、打麻将这种活动我都不去了。我就可能说我上班太累了，我需要点激情，我喜欢去打篮球，在那个球场上赛跑什么的，我特别开心。然后就是基本上都男孩跟我玩嘛，而且那几个男孩他也都挺熟的。我当时我就说了一嘴，我说我要去打篮球，他就飞着要跟我去。我带他去之后，他不跟朋友打招呼，而且我跟别人在球场上打呢，他就在这抱个膀，就瞅着我嘛。我朋友一看说我男朋友在这儿呢，都不好意思跟我好好打。我也就想看着你啊，我也不是说干预你什么，不让你打呀。你跟着他一起打呀，你1.95米的个。我也不是很爱运动。然后整的我打的也挺不尽兴的，人家看见我男朋友在这儿了，防守我都防的都不起劲儿，我打球一投一个进，一投一个进。那你说我不就来放松的吗？他这样整的我整的跟我上班一样。然后我们有的时候打完篮球了，我想去团个建嘛，喝个酒撸个串，他也去嘛，一起去嘛都行。有的时候我跟人家碰个杯，他都就是一个眼神弯了过来了，我还得在乎他是个男性，我不能说在饭桌子上我服了他面子吧。你都带我去了，你还跟人家碰杯，你要不带我去，你要跟人家干什么我都不知道呢。带你去跟人家碰个杯咋的了？又不是喝交杯酒。我不希望他有过多的社交，希望他把更多时间放在我身上吧。你虽然话很少，但是句句都是有杀伤力的，就是小心眼啊。而且当时我俩实习嘛，就是我的实习工资其实不是很多，一个月2000来块钱。我妈就是看我挺辛苦的，也会给我拿那个生活费，一个月也2500块钱吧。然后他家里就是他爸爸特别宠他，他家里条件也挺好，一个月大概有3000来块钱嘛。我俩一个月的那个就是总共的生活费，我们是放在一起的，大概有8000。最开始的时候是由我来管，但是可能就是结余比较少吧。后来他就提说那个让他管钱一个月试试，确实他管钱一个月下来能节约有3000块钱，那就说让他管钱吧。我每个月可能就有几百块钱的零花钱。然后我每次我要买啥东西的时候，我就跟他说，我说想买个这个。大手大脚的，我不也给你买了吗？你想买什么我都给你买的呀。他是给我买了，每次我要买啥东西，他都得来数落我一句，说你怎么又要买这个，说又要花钱，而且他还老愿意跟他爸说这种事儿，他就问他爸要60万块钱，60万，对，60万，就是他跟他爸就是说这钱就是说我俩的婚礼和那个彩礼的钱。我当时他跟我说完这个事儿，我就说了，我说你这个钱你就放你自己那儿就行了，我说你不用非得跟我搭上边儿，我说这钱你自己找个卡存就行了。结果他拿这60万块钱拿去理财了，他拿去理财之后，结果还亏了。男生，你有没有想过一个事儿？就是你跟你爸要那60万块钱，虽然你跟你爸说是你要，但你爸会以为和他是有关的。就是别人逼我干的事情，我是不会想去干的。就可能他问我要这个钱，我也不会去给，只有我自己主动想给，我才会给。是你的钱吗？你就给，就是。我觉得我爸的钱也是我的钱嘛。反正我当时这事整得我特别难看，因为我觉得这是他爸给他的钱，可能这个女朋友不是我，是别人，是小张、小李，他爸也会给这个钱，我俩根本就没有谈到这一步呢。然后今年过年回家的时候嘛，他就是非要跟我一起去回家。我其实当时觉得我俩就只谈了1年多，那个时候我觉得挺快的，但是后面也是把他带回去了，他就非要回去。结果见到我妈之后，拿出来跟我冷战那个劲儿了，一句话都不说，就在沙发上一坐。我也不擅长社交，那我也说不出来话，也很正常。那他叫我妈问一下他答啥，一句多余的话都不会说的。后来我妈可能也觉得说跟他唠嗑没啥意思嘛，去厨房给我俩做饭去了，他还是开始搁外面一坐。我回去这还跟我妈说呢，我说我这个男朋友就做饭特别好吃，把我照顾得特别好。你说这种时候，我是客人，我第一次去你家，你妈还能让我做饭吗？那他不得拿出来一个态度吗？我一个人在外面求学，离家也2000多公里呢，他一个态度都没有拉出来，他就觉得说，我是客人，在你家凭啥做饭呢？你让我妈看看呢，看看你有这份心呢，肯定不能真让你做饭呢。后来他终于在饭桌子上说出一句话了，我现在想想都想笑。他在饭桌子上跟我妈说阿姨，那个我们俩都是单亲家庭，是绝配。就说阿姨，你一个人把他带这么大，说你也不容易，是不是也造就了说那个我性格现在不好也有这份原因？哪壶不开提哪壶。后面反应过来了，我说错话了呀。他有啥事又把他爸搬出来了，又跟他爸说了。他跟他爸说那个第一次来我家，给我妈留下不好的印象了，说那个想在合肥本地说买个房子当做我俩的婚房。他爸应该也是同意的，他就直接跟我妈说了。跟我妈说那个阿姨，你啥时候有空请2天假来合肥看看那个我俩的婚房。结果我妈转头就给我打电话，就问我这个事儿，劈头盖脸给我一顿骂，我都整懵了。这个事儿我根本就不知道。我不也就是想对你好吗？想对你负责，那我就一直对你好，一直对你好，你就是一直不接受。我们两方家长都没有互相打过照面呢，他就见过我妈，我都没见过他爸呢。然后他爸咋想我，又要60万彩礼婚礼，然后又要这房子。那我成啥了呀？而且他第一次给我妈留下的印象挺不好的，我还在我妈面前帮他说好话。现在这样整的，我两面不是人。我跟你说，这么一说完，我还觉得真的，就算真的以后有这个结婚的打算，还真不能嫁，因为你现在在他爸眼里，你知道他爸宠他是因为单亲家庭有亏欠，是的，但他爸对你可能
真的是带有很多的说不清啊，想法说都说不对，清啊。说都说不清。来，男生啊，你跟我说说你的规划吧，就你打算何年何月何日迎娶她进门？我觉得就等我明年大学毕业了，我就打算娶她。那你的工作呢？我的工作家里会给我安排。安排到哪里？大概就在我们本地绍兴，或者说现在我爸他那个是国企吧？对，你是在合肥对吧？对对对，我是那合肥。他去不了绍兴，我觉得他可以辞职。他喜欢干这个，而且他喜欢干哪儿，我也可以在合肥买房，就是跟他在一起在合肥生活。不是买房的问题，是你的工作怎么办？你生活，你的工作在哪儿？我工作贤内助，是吗？对，我觉得真是完了，那你爸更生气了。所以你就是心甘情愿退居到这个幕后，然后当他这个大女人背后的小男人，然后帮他照顾好家，打理好家，是吗？对。然后明年毕业是吧？对。毕业然后就要结婚是吗？对。你有跟你爸爸去沟通这些事儿吗？沟通过。你爸爸什么意见？就是尊重我的意见。你当贤内助，你爸爸也尊重你的意见是吗？对。今天你们两个人来有啥诉求？我最想要就是什么？我俩最开始在一起的时候会吵架，我觉得吵架也是一个情绪反馈吧。但是他现在一有什么事儿，他从来都不跟我说，他就是冷战，要不然就开始哭。我就有的时候想问问他到底怎么样了，他也不跟我说，而且他有的时候就是他只想他自己，他从来不问我是怎么想的。第一，他不要冷战，对，好。第二，不要逼婚，对。那姑娘，你有嫁给他的打算吗？我有呀，但是我觉得为时过早呀。我们两个现在都没有一个说特别稳定的工作，我也是要考编制的进去的。我不是说我直接就能在那稳定工作下来的。他呢，他现在大学还没有毕业呢，他到底是要在哪里工作也没有确定下来呢。是有考虑过结婚，但是我觉得现在说为时过早啊。就是结婚，但是要从长计议，对吧？不要逼我，是吧？是的。那你能接受得了一个小男人吗？我怎么说呢？他其实就是把自己的位置有点放得太低了。我们俩刚在一起的时候，并没有说合租的时候嘛，他其实给我的形象是一个很高大的一个形象，因为他很温柔体贴很细致，而且我们两个之前在外面吃饭什么的，他也就是很绅士啊，而且做的也都很好。但就是因为他这么细腻，他才能给你这样的感觉，所以未来他就是那样的一个状态。他已经提前把你们未来结婚之后的日子展现在了你的面前，就是那样的日子，你能接受吗？我接受不了。那谈什么结婚啊？那是他理想的生活呀，那是他眼中婚姻的日子啊。来，男生，你有什么诉求？我就想说他就是心安理得能接受我的对他的好吧。看到了吗？对。你对女生有什么要求，或者说你希望她怎么改变？我就希望他减少社交，然后多把时间花在我身上，因为他一边不能接受我对他的好，他觉得他有点不配，但他一边又不把更多的时间放在我的身上，因为很矛盾。稍等一下，就是这说我不配接受你的好，是他的原话吗？还是你的理解？我没有说这样的话。你是从小跟爸爸长大的是吗？不是，跟妈妈长大的。我是跟爷爷奶奶长大的。我刚才描述的就是说，未来你们结婚的婚后的生活，是不是就是如你之前你们两个人合租在一起的那种的日子？那是你眼中的温馨的家庭的生活。对。就是你希望你能够早早的回到家，做好饭，等着他回来。对，照顾好一切是吗？对，我吃完饭就待在家里，就这样子。就是如果今天姑娘很明确的告诉你说我不会嫁给你的，你能接受吗？我也能接受。能接受的理由是什么呀？因为我觉得我就是心甘情愿对他好。所以结果无所谓是吗？但是你要这样子说的话，我觉得希望是跟他有一个好的结果。我觉得你只是想要一个理想型的婚姻，你不是因为我才有这个理想型的婚姻，你只是需要一个你构造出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好的一个婚姻的框架。你需要任何一个女主角，只要能心安理得接受你的好的，你都可以跟他结婚，是不是？我根本就不重要。所以姑娘要好好想一想嘛。是啊，因为她小的时候，她向往的就是这样一个有爸爸妈妈在的家呀。我们先问问今天同样来求助的两位嘉宾啊。你们听完他们俩的故事有什么想说的吗？觉得我想对女孩子说，我觉得她这样做自己挺好的。我觉得男孩子也跟我有点相似，可能某些方面我们还是有遇到共同问题。我想跟你说，就是趁年轻，恋爱要趁早，结婚也趁早。希望你大胆去爱吧。行，咱们听听老师们对你们的恋爱有什么建议。我先问问两个小朋友。你们是今天穿的都是黑色，是碰巧还是你们都喜欢黑色？都喜欢嘛，因为我就是比较喜欢这种素净的黑色或者白色嘛。他呢？
我也就是比较简单，我就喜欢也穿黑白灰嘛。为什么会关注这个颜色啊？因为黑色会有2个极端的表达，一个是表达性格当中的那种坚韧、勇敢，还有一种表达是逃避。所以我觉得你们2个人可以自己感受一下，你喜欢黑色那种潜意识当中的那个情绪表达是什么？勇敢一点吧，坚韧一点。整个这是你的主场，整个全场加一块，我觉得他说的话都不到20句，一直都是你是一个高强度密集型的输出。你这个工作性质决定了你对于情绪价值的需求是很强大的，因为每一天你要去配合别人的低能量，然后把自己的那个高能量收起来，所以你是需要被疗愈的。但你碰巧选了一个很温柔的，但是能量很低的人，但是这不是你的错，和你从小生长的环境真的有关系。因为在你的这个成长的环境当中是爷爷奶奶带大的，对吗？你真正和你自己的爸爸妈妈产生连接的那种亲密的时光可能并不是很多，他对这种亲密的关系是有渴望的，所以他希望你能拿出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放在他身上，能不能待在家里别走。这话其实不太像是对你女朋友说的，像是你小时候的那个自己对自己的爸爸妈妈说的话，所以他的出发点真的是很好的，很单纯的。你们其实无关结果如何，你们就是在一段关系当中去学习如何好好的去爱，然后慢慢的明白自己想要的爱是什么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好好享受爱情吧，但是越来越清楚的知道自己想要的爱情该是个什么样。把你心里的那种缺失的能量，如果这个女孩子可以带给你一些补充，把你那一部分修补好，你可以成为一个很好的男孩子，因为你的本质很善良，你也很对于这样亲密关系有忠诚。我觉得你一直没有搞明白，取悦是另一种自我的表达方式。你看啊，你有一个问题，我知道你在表现和表达什么，你都不知道自己应该怎么表达对他的爱，所以你用出了这种很可笑的东西。你21岁，我觉得你所有的表现我都能理解，但它很可笑。这种可笑的基础来自于什么？基础来自于你从小是被寄养的，被寄养的孩子，他的内心有很强烈的取悦感，因为他有强烈的不安全感。这种强烈的不安全感，他始终处于一种高度敏感之中，然后始终想输出一些能够更有利于他生存的方式，这是他造成他性格基底的一个东西。第二个是什么？他没有习得过任何情感的连接方式，所以他不知道怎么谈恋爱，也不知道正常人谈恋爱或者婚姻他应该是个什么样，所以他所有的表达爱意的方式都是他自己模拟出来或者他想象出来的，所以才表现出在你面前的这个状态。这是一方面。第二方面，为什么我跟你讲取悦是另一种自我的表达方式？是因为你的取悦不一定是别人要的。你以为表达情感的方式就是我取悦他，我当一个舔狗，不是的。就是取悦也得前提条件得人家是人家喜欢的，得是他审美，能理解吗？好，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换个角度，反过来看这个姑娘的性格是怎么形成的。她从小在一个丧失父权或者父亲照顾的一个环境里面长大，她缺失一个引领她的雄性生物，她缺失一个可以仰望的，甚至于可以告诉她命令她你应该做什么，你将来应该怎么办。她缺一个她软弱的时候可以有一个肩膀可以让她靠一下，让她哭的人。你得有雄性的力量才能让她喜欢。她希望你好好学习，他希望你能够考上本科，他希望你能够未来能有一个好的事业，他希望你靠自己。那对于姑娘，我是非常喜欢你，我觉得你今天表现出来的东西特别好。你在说他爸的那个几十万的时候，我觉得你价值观特别的正。今天你站在这边是给姑娘们做出一个特别好的表率，我觉得你应该坚持你的，包括坚持你的工作，坚持你的路线，坚持你的性格，坚持你的价值观，坚持下去。这个男生如果没有办法变成你喜欢的人，你是可以跟他分手的。好的，好的，我觉得是 OK 的。但如果他有一天他真的回到你面前，他变成了一个真正的男子汉，我觉得没关系，你再接受他一次也是可以的。好不好？好，就这样。谢谢老师。好，谢谢陆琪老师。同样有
希望想要让陆琪老师帮忙去解决你的情感问题，或者说帮你的情感指点一二的话，大家现在立刻打开微信去搜索陆琪老师的微信公众号，然后并且亮明呢，就自己是爱情保卫战的忠实粉丝和观众，那你会收到陆琪老师送给你的新人礼包。在一段亲密关系当中，没有一个人是可以一直持续付出，而另外一个人是一直持续享受的。如果持续都是一个人在付出，另外一个人就理所当然的躺平去接受的话，那这段关系一定长不了。而且再加上这个男生他有自己的小心机，他就是要你以后再接受不了其他的男人。但是你说就无巧不成书，你想要打造这个废女的这个姑娘，她反而就是一个非常自强自立的女人。我说的对不对？对对，爱情在她的人生当中不是必选项，对吧？对的，我是不是特别懂你？是的，不是必选项。但是对于男生来说，不是这样的。在你的人生当中，爱情是第一位，我其他什么都可以不要，但是我一定这个是放在第一位的。所以我给你们俩刚才总结了一下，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可以当相互去疗伤的朋友，但不适合做情侣或恋人。因为你们对于人生爱情的这个态度是完全不同的，谁想去改变谁，谁想去调整谁都挺难的。不是说我们两个人有问题，是我们对于整个恋情和爱情的状态，我们是不同频的。就有一些东西，你说有对有错吗？没有。就是你给他做好一桌子饭，是你偶尔做一顿，他会觉得哎呦，我男朋友好爱我，他心疼我。你天天这样，我会慌了。我的妈呀，这要干嘛呀？这是我都不敢去外面吃饭了。我只要去外面吃饭，就是对你劳动成果的不尊重。我只要想点个外卖，就是我没有给你情绪价值。我只要想干嘛，你就把他整个捆绑的束缚住，他会非常非常的难受的。所以你俩都没错，就说白了，不同频不合适。俩字儿，诱杀。诱代表什么？你在做一个布局。当然这里面还有帮凶，你的爸爸可能换了另外一个女人，可能就认了，对，从了。是的，行啊，60万的彩礼还没见面呢，那后续的这个其他的价格应该也不会太差。前几年没有问题，有爸爸的支持，包括他的底气，不都是源于爸爸呢？再过了几年呢，当你们生了娃，养了孩子，这个生活很艰苦的时候，发现自己的武功废了，这是最大的风险。无条件的好叫什么？叫爱。但有条件的好，这叫杀呀，对吧？你得听我的，我对你好是有代价的。所以说呢，自私的那一面人人都有。这女孩看上去又有这个品相，又有心理上的这种能量，那人见人爱，追求她，君子好逑可以，但是你要有一点，你爱她会让她变得更好，而不是按照自己的想法一步一步的这么去走。当然这里肯定也有你的付出，也有你爱的那一部分，但是你整体上看，才谈了1年多的情况下跑到这里来诉苦，这只是刚刚开始。如果按照这个节奏，我只能会对女生说赶紧走开，要不然你哪天不知不觉的温水煮青蛙就陷进去了。爸爸连面都没见，就豪掷千金60万进去，房子就买了，这爸爸到底是干什么的？我都想见一见，对吗？所以在你的眼睛里面，有爸爸这个王牌，什么都可以拥有。但是你别忘了，人家和你过日子，那么给人的安全感是什么？为什么女朋友说看一看？她在给你机会，等你长大。如果你眼睛还看不到这一点，还是有条件的爱，以诱杀的这种方式的话，按照你的方式去恋爱，一定他会走的。他和别的女人不一样。我看到一个真相，恕我直言，这个男生爱你比你爱他多得多。你有很多的朋友，他估计没有。是的。所以说你在这个情感上你是很有优势的，因此他很不安。其实我对于你的某些做法我是不认可的，比如你跟男生一起打篮球，我就是不开心，
因为我想象那个场景，看到你跟一群男生在那样的肢体冲突，一点也不避讳一些的话，我很不开心。不是女生为什么不能跟男生打篮球？能啊，我没有说不能啊，我说我不开心啊。他说他的感觉。就是我有错吗？如果比如是你女朋友，是的，是不允许跟其他的男生。我没有说不允许，我说我不开心，因为他有排他性。你不开心你会阻止吗？我应该不会，但我一定会通过不开心，我告诉你我不开心。那可是，那如果你不开心了，我不就得为你的不开心买单吗？那是你的事情。因为既然是女朋友，你愿意不愿意？那不就剥夺了我的兴趣爱好了吗？不是，稍等，你愿意为我改变吗？表达他真实的你愿意吗？我觉得不是为你改变，是我要不要尊重你的感受。是啊，你在乎我的感受吗？那在乎他的感受就要放弃自己的爱好。哎呀，这是后边，就是你愿意吗？你的，如果愿意可以做。如果不愿意，你可以表达。但是我说这番话，我也没有让你必须为他改变，没有。好，我点到是你没有关注他的感觉，你不在意他，所以完全是他爱你比你爱他多得多。这次你们分手有各自的问题，不在于谁对谁错。如果你不够爱他，你可以放弃，但不能说这都是你的问题。有的时候我们想要全部，但没有这么完美的人。陪你打篮球的人，给你做不了饭。陪你一起喝酒的人，可能无法心疼你的累，所以说就看有没有爱吧，决定是否我们愿意继续下去。特别感谢两组嘉宾啊，你们考虑一下老师们说的话，最重要就是相信自己内心的选择，从心，好不好？来，感谢。好，我们在揭晓第一组嘉宾的结果之前呢，要提醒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登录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好了，我们一起来看结果，他们到底会不会继续在一起？3、2、1，请开门。会出来，我觉得选没有，就是第一对吧？第一对。陈先生和唐女士没出来。就我跟你说的，如果真的发现不爱了，就很可怕。确实这姑娘不适合结婚。对，是的。那男的还行吧，就没有什么太大的毛病。不管怎么样，总之祝福二位。好，我们一起来揭晓结果。3、2、1，请开门。我觉得应该出来。出来了。哎，出来了。你们2个人可以说一说商量出什么了？因为他刚才我们之前他也跟我说了，他说他会好好规划他的以后，而且就是关于做饭啊什么这种事情，他也会适量的减少，不要给我那么大压力。关于结婚呢？结婚还是我们从长计议嘛，就先不着急，起码先把他的学业念完，然后工作稳定再说嘛。结婚我觉得这个事情没必要说板上钉钉说以后我要跟你结婚呀怎么样，我就起码说现在我们也谈恋爱嘛，我也20多岁也不着急，享受现在当下吧。那个钱能还回去吗？可以。能给你爸吗？可以能说清楚吗？跟你爸说清楚，不是他要的。对，好，说清楚啊。那小伙子你怎么想呢？听老师的意见就是提升自己吧，希望自己有更多魅力来吸引住他，而不是靠对他好留住他。好了，不管怎么样啊，接下来的时间留给你们进入浪漫30秒。请亮灯。谢谢你们来到我们的节目啊！谢谢，祝福你们未来学业顺利，工作顺利，好不好？好，谢谢老师。有更精彩的人生，再见。好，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我们下期再见。